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次介绍的怪兽就是它啦，机械哥斯拉75年版。以下是它的解说。好犀利啊！全身都是武器，手啊、眼啊、头啊，全部都是武器嘅。咁有三幅相。咁當然最頂都係第一張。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